你电脑上弄点游戏什么弄，你家里哦机会很少，所以哦，你那对字哦很多很常常会写错字的哦，所以硬笔字哦，我经常看不能你当家里哦，啊，因为这个配合这个，给这些包青工这个职能委员这个黄世龙呢，办这个硬笔字的游戏。来训练这个囡仔对忠孝仁爱心和平的教条吼，会当了解讲对这个意义吼，所以有所以阮比起们有意思讲呢，对教育吼、传承文化环保，阮这四大宗旨来办出来活动，所以阮自己来办吼，像不只是办这硬币，去年嘛办个这个英文听力单字王的比赛，所以学生参加了很多咯，拢。从爆瓦郎义兄啊，哈，这些功课，在我们这偏乡地方的所在啊，有这些人，你来当长寿啊，懂吗？你感觉做行业工，你呐对这方面哦、比较认真的、有向上的一些机会啊，呢，谢谢。好，我们今天哦，我们包中午教基金会办理硬笔字书法比赛，那我们参加的人数总共有108个。那我们分成园长乡跟包中乡，分成国中国小组。那么我们第一名国中国小组第一名3000块，第二名2000块，第三名1000块。那么纪念品非常的丰富，那由我们的那个和茂生医科技公司董事长王树龙来提供纪念品有高露洁这个牙膏，也有牙刷，还有三色的笔，所以奖金非常丰富。那我们希望我们文教基金会能够推动这个硬笔字书法比赛的话，让我们的小孩子都能够写得一笔的好字。那我们去年文教基金会我们举办的就是说英文的单字王，还有听力比赛。那我们以后也会朝向我们文教基金会有四个核心价值，第一个就是关怀弱势团体，我们会给一些这个奖金清寒奖助学金。那我们还有一个教育跟文化，我们就来推动硬笔字比赛，还有英文。再来还有一个环保永续，那我们会爱护地球，那就是我们基金会四个核心价值。那我们也感谢我们基金会的董事长以及其他的董事，更感谢我们那个基金会有一些顾问全力的支持，感谢大家今天的举办的活动非常的成功。自己有喜欢写字是吧？那你们过来写吧。想要来挑战看看。兴趣啊。那你平常会看手机、电脑吗？对。